大家好，我是家电小王。今天客户打电话跟我说，家里面的冰箱不制冷了，带大家一起看一看。大家好，我是家电小王。我旁边有一台哈尔冰箱，客户反映这台冰箱现在不制冷了。碰见冰箱不制冷，第一步我们首先要判断出来到底是制冷系统出了问题，还是电路系统出了问题。判断的标准也就是以压缩机工作没工作为准。如果压缩机工作了还不制冷，说明制冷系统出了问题；如果压缩机没工作，那说明是电路系统出了问题。我现在把冰箱的门给它打开，冰箱冷藏室照明灯现在是亮的，说明电源是有的。然后我们用耳朵贴着冰箱的侧面就可以听得出来压缩机有没有工作。如果我们耳朵贴到冰箱的侧面，如果有嗡嗡的声音，那说明压缩机已经工作起来。如果耳朵贴着冰箱的侧面没有声音，那说明电路系统出了问题。我现在用耳朵听一下，冰箱没有嗡嗡的声音，那说明这台冰箱就是电路系统出了问题。我现在把冰箱后盖给它拆开，冰箱的后盖我现在已经拆开，这个就是冰箱的压缩机。现在我用手摸一下压缩机，看一下压缩机发不发热。压缩机滚滚发烫，压缩机滚滚发烫，说明220伏的电压已经进入压缩机，但是压缩机没有工作起来。这个时候我们要考虑它的启动电容器以及 PTC， 还有压缩机本身的问题。这台冰箱好像没有启动电容器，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考虑它的 PTC 以及压缩机是不是有问题。我现在把压缩机这个后盖给它拆开，压缩机的后盖我现在已经拆开，刚才没有看到这台压缩机它是有启动电容器的，启动电容器就在这边，这个地方就是它的热保护以及 PTC， 这是连体的，这就是压缩机。首先我们来判断一下压缩机是不是好的。压缩机的好坏怎么判断？就是判断一下它的启动线圈以及运行线圈是不是正常。我现在把万用表给它打到200欧姆进行测量一下，测量它的公共角以及它的运行线圈是不是正常。21.1欧，超量成。运行线圈21，那测量一下它的启动线圈多大？26欧。21、26，那么这两角加起来应该是47欧姆。我现在测量一下，是不是47欧姆？46.3欧，超量成。说明这个压缩机的线圈也是没有问题的。接下来我们来测量一下这个启动电容器的容量是不是不够。启动电容器的容量是4微发，我现在把万用表给它打到微发档进行测量，看一下这个启动电容器的容量是不是4微发。1.424微法，说明启动电容器的容量不够，只有1.4微发。接下来我把这个启动电容器给它换掉，新的启动电容器我现在已经装好，启动电容器的容量是4微发。我现在把这个冰箱给它插上电，我们来看一下压缩机有没有工作起来。电我现在已经插上了，手摸一下压缩机，压缩机还是工作不起来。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还有一种考虑它的 PTC 是不是坏掉。我们还继续用代换的方法，重新换一个新的 PTC 上去，看一下压缩机有没有工作。新的 PTC 我现在已经给它装到压缩机上面， PTC 直接从原来的线路拉过来的。我现在把这个冰箱给它插上电，看一下压缩机能不能工作。冰箱现在已经插上电，压缩机现在已经工作起来。大家听一下压缩机的声音，压缩机现在没有问题了。手摸一下它的高压管滚滚发烫，冰箱开始制冷了。所以说大家在碰见冰箱不制冷的情况下，第一步我们要分清楚这个冰箱到底是制冷系统出了问题还是电路系统出了问题。如果压缩机没有工作起来，那说明电路系统出了问题；如果压缩机工作起来了，说明制冷系统出了问题。电路系统出问题最多的就是这个 PTC 以及这边的启动电容器。这个时候一般情况下我都是用代换的方法进行维修。首先第一步就要测量压缩机是不是好，压缩机如果是好的，那么我们再用代换的方法量一下启动电容器。启动电容器如果容量够，那我们就要考虑这个 PTC 是不是坏掉了。
好了，今天这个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希望我这个视频能帮到大家，也希望大家喜欢。喜欢的话，请点个关注、转发、评论。我是家电小王，